身边给你最多的鼓励，做什么都愿意。
流着汗水默默辛苦地工作。你是不是想我就算受了冷落也不放弃自己想要的生活？你是不是想我整天忙着追求，追求一种意想不到的温柔？你是不是像我曾经茫然失措，一次一次徘徊在十字街头？因为我不在乎别人怎么说，我从来没有忘记我对自己的